人有3个宝贝：打喷嚏、放屁和出汗。第一个，打喷嚏，能够打喷嚏说明你的肺气是通的，遇到烟尘、刺激性东西还有寒气的时候，打喷嚏是帮助身体向外排浊，避免邪气直入脏腑内部。第二个，放屁，能够放屁说明消化道是畅通的，响而无臭，相对正常。有的人肚子胀、胸闷堵得慌，没有屁可能是肝郁；有的人放屁很臭，像生化武器，可能是积食或者湿热。第3个出汗就是能够正常的出汗，这说明阳气和阴津是充足的，阴加阳谓之汗。什么叫正常出汗？就是天气热，剧烈运动了会出汗，其他时间不出汗。如果你动不动就出汗，汗多止不住，这可能和气虚有关系。如果你想出汗却出不来，感觉闷得很，可能是表实症，需要帮助解表发汗。你学会了吗？